清炖牛尾汤。清炖牛尾汤是川味汤菜中的上品。制作这道菜需用的原料是黄牛尾1500克，调料用料酒100克，姜块80克，花椒3克，香油5克，精盐25克，味精2克，蘸料香菜，炒熟的豆瓣酱，制作的时候用刀在牛尾骨节处剁开，但不剁断。将牛尾放入水中，加上葱、花椒、姜片，然后放入火上，汤烧开以后，滤去浮沫，用小火将牛尾炖熟。在汤碗内放盐、味精、料酒，把牛尾捞出放入汤碗中，将原汤放入汤碗中，撒上香菜叶用来点缀，随同蘸料一同上桌。清炖牛尾汤的特点是汤清澈，肉质软糯，富含胶质。